Hello， 各位朋友，大家晚安，欢迎来到31天直播大挑战第二天的直播现场。今天要跟你分享的是高生产力背后的真相。你可能好奇我在写什么？我在写这一个白板力背后的真相。有在 follow 这个个人成长啦，或者是就是喜欢看一些个人管理、自我提升或者是企业管理的书籍的人呢，常对于时间管理这个概念、这个词汇是很着迷的，因为我们都希望可以在一定的时间架构下完成更多的事情，所以我们不断的研究怎么样去安排我们的 to do list， 怎么样去写我们的行事历，我们有各式各样这样子的表格，可以去让我们的行程变得更丰富，然后不要去浪费到一丝一毫的时间。似乎时间管理变成一个不断追求单位时间内能做到更多事情的一个技术，但是高生产力真的就代表着在一定的时间下做更多的事情吗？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到底怎么样可以完成高生产力。OK， 如果你现在进到这个直播，你听得到我的声音，你看得到我的白板，请你在这个我们直播的对话框里面打一个看得到，好吗？看得到，我看得到，或是随便打一句话啦。OK， 说一下你来自什么地方，或者是我们今天来先来一个提问好了，就是如果说生产力有分数，有分数，十分是满分，一分是等于说我没什么生产力，十分是 OK， 我是生产力爆表的一个人，我可以在一定的时间下完成超多事情了。你觉得你的生产力大概几分呢？一到十分，请给这个分数打在我们对话框。请问你认为你自己的生产力一到十分在什么地方呢？一到十，打在我们对话框。OK， 那今天跟你讨论的是高生产力背后的真相。在我们每天呢，人跟人最公平就是每个人都是有24个小时，所以没有人会说哦，我时间比你更多。但是似乎我们口头禅上都会习惯在见面的时候讲说啊，最近很忙，最近很忙。似乎最近很忙这件事情呢，已经变成一个假的事情，哦、有点像是下次请你吃饭，最近吃饭没？吃饱没？变成一个反射性的问答，就是总是最近很忙。习惯讲最近很忙的人，你应该自己会发现，你忙的不只是最近，是一直都很忙，而且呢，有机会会越来越忙。所以你会想要找一些时间管理的方法，看说我可不可以在一定的时间下完成更多的事情，或是我可不可以把我生命当中乱糟糟的一大堆的这个任务代办事项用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呈现出来，然后我就可以一样一样把它克服，总是在想这件事情对吧。那在过去我们的频道里面，我们也分享了各式各样的时间管理的方法，定下去完成四个步骤完成你的一天，时间管理的公式，完成你的一周，一些时间管理的思维。那今天呢，我们来讨论一下到底这个高生产力背后它代表什么意义。今天我跟你分享一个如何利用80/20法则，让你在一定的时间下可以完成两倍三倍的产出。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大家的回答。有人说五分，DB 五分，同进最近有七分，恭喜你，非常不错。E10T 四分，在五以下。陈广也有七分，七分会回答七分，想必你对于你最近的完成的事情非常非常满意。文杰五分，水蛙六分，靠木有一分，可能对自己的最近的生产力不是很满意。刚进来的朋友，请你先回答一个问题，就是如果说生产力有分数，一分是没有生产力，十分是我有100%生产力，我可以完成超多事情的。一到十分，请问你自己会给自己的生产力评价在什么分数？请在对话框打下这个你对自己的生产力评价。OK， 那么呢，十秒钟之内呢，我们看一下大家的回答，我们就马上进入到今天的话题。好，那我刚刚已经先做过一些前言了，想必你应该知道我们今天要讨论什么话题，就是如何在这个一定的时间下完成更多的事情。但是这个似乎是传统对于生产力的定义。就是一样，我有5个小时，我可以完成
本来可以完成一件事情，现在可以完成 2.5 件事情，我觉得高生产力。不过它真相真的这个样子吗？最近我们在读书会里面导读80/20法则这本书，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名的书，或者说应该说这是一个非常有名的概念。这个概念呢，大家都朗朗上口，也都会讲。那我们很快的先来回顾一下这到底什么概念，然后呢，我们确认我们同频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怎么从80/20中找到实际可以做的行动计划。80/20法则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他说生活中或者这个社会上，在这个世界上，各个地方都存在的80/20法则，可能呢，可能是80% 的财富被80% 的财富被20% 的人掌握住啊，或者说呢，你的工作上80% 的成绩表现。啊，来自于呢，其实你 20% 的努力画流汗不会画 ，OK， 好，努力啊，这个你生命当中呢 80% 的快乐，80% 的快乐来自于 20% 的时间，类似像这个样子。那么他们总是有一种表示的方法，就是假如说这是你的付出。OK， 你的付出这边0到100，这边是你的产出，或者说你的结果，结果。那总是会有一个这样的状况，就是这边的 20% 的付出呢，对应的 80% 的结果，但是这边 80% 的付出其实只让你得到20%，OK， 好。今天如果状况果真是这个样子的话，我们从里面得到什么，学到什么？80/20有没有办法是它不再是只是一个口号，而是一个我们可以落地执行的事情呢？它是有机会的。怎么样有机会呢？一般你假设有100个单位的时间。今天假设不要讲10单位的时间好了。今天你有10单位的时间。就刚刚80/20的原理，就是你有2块的时间造就了大部分的结果。而你有2块时间造就了8的结果。而另外这些时候呢，造就了这2块 ，OK。那时间管理的人呢，他想要用更紧密、更有效率的方式安排时间的时候呢，他可能想要完成的事情是 ：OK， 你现在反正完成了10单位的成效嘛，我看可不可以在一样的时间下，你可以完成多20%，所以说你提升120%。结果，所以说呢，你会变成12块 ，OK。但是80/20法则告诉我们的事情不是这个样子，他希望你去辨认出来，对你生命当中、对你工作当中最有效的那2件事情，然后你需要做一个概念叫做 less is more， 因为你的时间精神是有限的，所以如果你把时间花在这些绿色的事情上面，你就没有机会多做一些蓝色的事情。但是今天假设你可以这么做呢？假设你可以不要做这些绿色的，你一样有十个单位的时间嘛，对不对？你把这个呢做双倍的蓝色 ，OK？ 那你一样有10个单位的时间，那姑且就说呢，这些时间你还是一样做绿色的。你会发生的结果是什么？你会发生的结果是这边的产出，刚刚这2个就产生8块了，对不对？所以呢，这边呢会有第2个8块。会有2个8块，对吧？然后呢，刚刚这边是
八块产生两块嘛，现在剩下六块而已。那像这框框的多少？八框框等于十二，框框等于多少？八分之十二 ，OK， 1.5， 所以你还会有 1.5 的产出，所以你总共呢会有16加 2.5， 会有 18.5， OK， 所以你几乎提升了两倍的效率，两倍的产出。好，事情到这边全部都是纸上谈兵，就是说真的有那么好吗？好，当然可能不会有那么好，就是说哪有那么好，刚好这样就会变两倍。但是它里面道尽了一些事实，事实是既然你的大部分产出来自于少数的关键行动，我们为什么一定要把时间管理塞进一个概念，是你就是短时间做的更多就对了，做的更多跟产出更多它并没有同样的意义，并没有同意，并没有直接连过去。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拥抱 less is more 的概念，我们去找到生命当中高产出的事情。那你要怎么找到呢？非常简单，我们可以利用一个像这样的表格。你一个礼拜里面可能每天有十个小时可以决定要做什么事情好了，一个礼拜就有70个小时，这70个小时分布在什么地方，它就决定了你会得到什么样的结果。某些行为它会是长期而言很高价值的，某些行为它长期而言是没什么价值的。我们就姑且论，假设做某些行为你会得到每小时，我们就这样去分。好，在这个书上它是这么说的，某些行为呢，你会每小时呢相当于付$100。OK， 有些行为呢每小时是零，有些行为呢每小时你是赚$10，有些行为呢每小时你是赚$100，有些行为你是赚$1,000一个小时，有些行为甚至是更多，赚$10,000一个小时。OK， 那么很合理的是，你一个礼拜时间怎么分？假设说你全部把它分在这里70小时 ，OK， 那你就没有任何的结果，对吧？但是如果呢，你把它分得好的话，长期而言你就会更快乐或者赚更多钱，对吧？那上面这个东西呢，我们就是在讲期望值。透过80/20法则，我们了解到一件事情是，八成的时候我们都在做这一块的事情，两成的时候我们才会做到这一块。那为什么八成的时候你会一直做这一块呢？是因为你的生命当中，在这个社会上，这个世界上，还有你的种种人际关系中，会有很多人叫你做他们想要你做的事情，但是这些事情并不一定对你的目标是最有帮助的，所以你会花很多时间在这件事情上，可能是人情，可能是你自己没有想通，可能是种种。那今天我们换个思维，我们这么做，我们先定义到底这些事情是哪些事情。什么是零？很简单，看电视不正不负，对吧？滑 FB 零，还有什么呢？可能是追踪别人的生活，一直看人家的生活，零。什么是负的呢？可能是吃垃圾食物。OK， 你说吃垃圾食物，我吃垃圾食物哪有？我没有吃完我就亏$100啊？不是，它不是直接让你亏$100，是你吃下去连带的影响，它亏$100。OK， 可能是你的生命变得更短，可能是你在后续需要去在10年、20年后需要去就医，可能是因为你吃了垃圾食物，让你的头脑并不是那么清楚，然后你进而在接下来的时间，头脑昏昏沉沉的，想要休息或怎么样，无法做出好的判断。可能是什么？可能是跟负面的人交际，你去交流很多负面的思想，可能是担心不需要担心的事情。OK， 这些东西不是我自己定义的哦，是
在我上的一些课、看的一些书籍上面，他们我把它集合起来，他们共同定义上是这样子。什么是每小时赚10块美金的事情？这个未免为了避免不清楚，写这样子啊，这边都是指 USD。举例来说，出门去采买一些杂货，举例来说做一些家务，举例来说开不必要的会议 ，OK？ 举例来说，你重复在回答一样的问题，你花你的时间去做这件事，那就是相当于是少的 ，OK？ 什么是100美金的事情？举例来说，写一个好的文案，那可能是1000美金的事情。我觉得，我觉得这个可能要放在1000。写一个好的文案，写一个好的广告，录一个好的销售影片，它带来的效果可能是1000甚至10000美金一小时的事情。什么是100美金的？可能是可能是看书。这边10块美金的可能是打工，对吧？可能是制作好的内容，可能是解决客户的问题。OK， 可能是服务你最优质的客户。1000美金的事情可能是文案，可能是写完成一个销售漏斗，这可能是10000美金的事情，可能是完成一次很好的销售型演讲的稿，可能是建立一个系统，维护一个系统。1000美金可能还有什么事情？可能还有睡觉，可能还有放松，可能还有冥想。你说冥想有1000美金一个小时的产值吗？有没有？你这样看不出来，可是你看那些身价上亿的这些人，这些富比士排行榜上的人，他们如果愿意花一些时间冥想的话，那么代表这个事情应该产值蛮高的。而事实上，如果你有在做的话，你会发现它的产值会蛮高的，因为它会让你在做其他事情的时候更清晰。100美金的事情可能还有什么？计划你的一天，对吧？10000美金的事情可能有让别人帮你工作的事情。好，当你这样全部定义出来之后呢，你就要需要去思考你最希望达成的目标是什么。今天如果是在资本主义的时代，如果你明天早上起来会去上班，代表一件事情，你愿意把最主要的时间精神拿去换钱。所以今天这一个表格就对你来说重要，因为我们也在讲如何换到更多的钱。生活就是场交换，你把时间拿去换钱，下班再把钱拿去换吃的，换来换去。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在把时间换出去之前，我们希望可以有一个更80/20的思维，让我们可以换得更多。我们既然 20% 的事情换到了 80%， 我可以换得更多。所以你就要去留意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我们有在做这边的事，我们希望它在一周里面的比例占的是少的。如果我们生命中有这些事情你可以做，你如果还不会做的，你来学；如果已经会了，我们希望在每天的表格里面，它在我们最有精神的时候是做这些事情，它是我们的第一要务。其他事情甚至没做没关系，但是完成销售漏斗、写好一个文案、做内容这些事情，它会放在第一要务，而不是左边那一些。所以你需要在每天起床的时候跟自己对话，或在每天睡前的时候跟自己对话。如果明天我只能做2个小时的工作，或是明天如果我只能完成一件事情，那会是哪一件事情？然后呢，把它排在第一位。假设是这件事情，它就需要在你的生活中的第一个。在你做这样的思考之前呢，你或许可以先检视一下你上个礼拜是怎么过的，你上个月是怎么过的，
我想你有一个目标吧，你有想要赚更多钱吗？你也想要更快乐吗 ？OK， 那你把时间花在哪呢？花在追踪别人生活吗？花在担心别人怎么想吗？花在忙这些低生产力的事情，然后呢，告诉自己说我很忙吗？还是你把时间留给那些真正跟你目标有关系的事情？然后呢，你总是先预约时段在这些事情上面，而不会让左边的事卡到右边的事情。就这个状况来看，为了看电视而不睡觉，就是一个超级负向的连结，对吧？没有赚的事情，结果你让赚的事情变少，对吧？担心别人的事，别人怎么想，而不去做这个一千或一万的事情，它也是一个很负向的事情，所以累积起来当然就变得很负向了。如果你选择对的事情，你可能没有做到70个小时，因为有些人他70个小时他的安排是这样子的，他可能朝九晚五，假设这边做50，这边一个礼拜做15，这边一个礼拜要混一天做5，是这样子的。你今天有没有办法 less is more， 做的更少但得到更多？可以，你不要这个，你这个降到最低，你这个降低一点，25了。可是如果我这边做这样子呢，我的总和工作时数是比你少的，但是产出是比你高很多的。那你说，为什么你今天可以做这样，你为什么不就做多一点？原因是因为这些事情是高度创造力的事情，是高度耗能量的事情。所以时间管理到最后，我们讲的是能量管理，不是时间管理，是体力管理。我怎么样保持在最清晰、最有体力、最高能量、最好状态的时候，可以去做这些事情？你知道吗？你有时间没能量，那也没用；有时间没体力也没用。不睡觉就有时间了，没体力啊，没有清楚的思绪啊，你还是只能做最左边的事情的话，那有什么意义呢？所以为什么 less is more？ 因为你有机会做的更少，但得到更多。但是前提是你要勇敢的减掉这些根本就不重要的事情。所以在这个书里面讲到了，我在最近的 Facebook 也有贴，就是事实上很多人是可以完成很棒的事情的，但是因为他们去做了那一些生产力比较低的事情，所以相对没那么价值的事情，因为他们忙着做别的事情，就反而有价值的事没有心力做了。所以每个人都是可以赢的，但是如果你一直去玩那些你不需要玩的事情，你不需要玩的 game， 那你就没有机会 less is more， 你也没有机会发生真正的高生产力。因为我们刚刚讲到的，你从100变120，这种高比不上我们 less is more 变成200变成300。要怎么变200变300？我们就是运用一下 Tim Ferriss 的智慧。他是我最崇拜的一个企业家，一个生活策略大师，一个很有智慧的经营自己这个人这间公司很有智慧的一个人，也是在网络上非常有影响力。各位如果现在都知道 Gary V， 那你也要知道他 Gary V 也是非常的尊敬 Tim Ferriss 的思维。他每天大概这个时间手机就已经是飞行模式，一直到隔天的或许中午或下午。他不会让他的生命受其他人牵制。起床之后，他不急着我要做某一件事情。如果你有看执行力的修炼，你会发现人们已经都陷入一个工作式的旋风。我们在这个旋风式的工作是不断的在完成一些不重要的事情，所以你会离你的目标越来越远。如果我们可以静下来思考，就是如果我今天只能完成一件事，那会是哪一件事？
如果我今天只能完成一件事，是哪一件事会让我离目标用更接近一点点？这是现在的状态，这是你要去的未来的一个好的状态，好的未来。哪一个事情会让你更前进一步，更前进一步？还是你只是陷入一个没有生产力的忙？这个问题呢，只有自己可以解决，因为你需要做一个决定。所以为什么在80-20法则的最开始，他告诉你这个技术不重要，因为重要的是你要为自己做一个革命。在什么地方革命？在认知上革命，或者说在这个我们讲到高效能人士的七个习惯与成功有约里面典范的转移，叫做 paradigm shift。只有当你把典范转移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你才有机会 less is more。 OK， 所以我们听完之后呢，今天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辨认出过去这一周你到底在干什么，找到那个高生产值的热点，然后问自己，如果我这个礼拜、这个月、这一天、这个时刻只能做一件事，哪一个会离我目标更接近？然后大胆的把所有东西都 cut off 掉，专注在事情上面，拥有像雷射光一样的专注，那么你就会发现，你会越来越快乐，你会越来越有活力，但是你会完成的事情会越来越多，而你做的事比之前还要少。OK， 好。以上就是今天的高生产力背后的真相。这个讲到后面呢，是比较有点偏向哲学的感觉，你有可能会觉得有点严肃，你可以觉得有点怎么讲呢？好像我怎么没有嘻嘻哈哈的？因为我觉得这是很有意思的事情，所以跟你一起思考。好，那么刚刚这一段80-20革命。高生产力背后的真相对你有帮助吗？我想要了解一下你听完之后的感觉。如果你已经找到了这个你该怎么样去思考，怎么样去对自己进行时间革命，可以在对话框里面打一个一好吗？打一个一。如果你听完之后觉得有点听不太懂，觉得有点太严肃了，太怪怪的，好像不是很能接受，打个二好不好？打个二啊，都可以。自由的，因为反正每个人都每个人想法，对不对？所以呢，打个一代表说，哦，原来是这个样子，太酷了，我有新的发现了，我知道我要干嘛了。打个一，听完之后觉得，哎，你讲这样怪怪的，我有点不是很能接受。打个二，打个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大家的这个留言，看到康瑞老师比个赞，感谢康瑞老师。感谢同球每小时产值当务 ，Hello， 小安说，请问是怎么把这个手写画面呈现出来的？很简单，我这边有一个 iPad， 我这边有个 iPad， 我把它接到我的电脑上，然后呢，让我的这个QuickTime 去接入我 iPad 的画面，然后呢，买一个 Apple Pencil， 我这边写，同时呢，我用 OBS 做直播，我这边接的是我的Canon 的 70D。投影，所以它你看到广角的，我觉得画面感看起来不错。然后呢 ，OBS 同时设定，在同时也播放 iPad 就可以了。OK， 如果这样讲有点模糊，我31天直播大挑战里面有一集可能来录这个，好不好？教你怎么样接这个设备，有兴趣吗？OK， 冠生 ，OK， 我看一下哦，我的留言滑不动了，我来用这个手机来滑一下。好，我们看到呢，这个佩珊也比赞 ，Misa 比赞，然后小韩 ，Hello， 生命不受其他人限制，没有错，没有错，我觉得这是最大的关键。晚上好 ，Serbo Chen， 晚上好，像雷射光一样专注，对，离目标更接近是对，
好，我们看一下调查哈，调查上的话看到小韩打二，星云一，凯琳一，陈广一，小韩说前面没有复习到，要看一下。OK， 好，还好有直播。听泰一，如顺一 ，Server 一，端午一。OK， 好，所以呢，这个听起来大家都是一的，大概有 90%， 有 10% 的人觉得是二。我建议你呢，可能把这个直播再看一次哦，你可能会更有感觉。然后呢，同时间呢，如果你可以跟我一样，拿出一张纸，把你觉得低负生产力的是零生产力，然后呢是低的、是中的、是高的，把它写下来。注意哦，它不是直接说我做这件事会赚那么多钱，它是一个长期的效应和长期的效应。好、哦，你把它写下来，然后认真的去面对你每天在做的事情。如果你忘记过去一个礼拜做什么的，你就想，那你今天做了什么 ？OK， 你几个小时在哪边？如果我们忠实把时间记录下来的话，你会找到里面很多可以进步的地方。John Maxwell 说的，能被测量、能被记录的事情才有办法进步。所以呢，如果你想要优化，你想要做时间革命，但是你没有记录时间的话，它就没办法革命。所以呢，我自己呢是有很多种这种各式各样的纸张哦。或许我在未来也会跟你介绍，说我怎么样管理一天、一周、一个月、一年啊、哦，或是整个生命，我会怎么样去思考这件事情。当你有一个管理的系统的时候，你的80/20像这样的概念进来了，你才有办法优化。可能你半年后，可能一年后，你会有新的体会，你会有新的工具。你一定要在现有基础上面再堆叠，不是每一次都学一个新的东西，然后呢重新洗牌再来，重新砍掉。你这样子没有不断的垫高。如果你有看我们上一个影片的话，我们在讲这管理我们生命中的风与谷的谷的那个地方。你如果没有不断的垫高，代表你没有一个根基，没有一个系统，那你可以从今天开始建立这个系统。它没有那么困难，就是拿出一张白纸，然后呢开始写字，就这个样子。我们知道，如果你当你把你的笔尖接触到纸面开始写字的时候呢，一切的拖延症就会不见。当你写了5分钟之后，你的大脑会觉得非常非常的舒服。可是，在5分钟之前，你是觉得很烦的，你会觉得什么事都不想做，我很忙，我不知道我要做什么事情，我不会做。相信我，就开始写字。所有事情都解决了。有本书叫做《正面思考的书写术》之类的这个样子，讲到很多类似的概念，你可以去看、哦。所以呢，今天开始建立这个系统，对自己进行有品质的提问，你会发现，好一阵子之后，生命会有新的面貌出现。OK， 好，太好了。那么，以上今天就是31天大挑战第二天的播出。那么，如果你对未来什么主题有兴趣，像刚刚柯小涵、已经提出一个了，他说我要知道你这个画面怎么接的。好，那么我31天大挑战里面有一天就会播这一集，所以如果呢你还想听什么主题的，你请你直接在现在，你越早讲我就越有机会播这个事情。如果你现在讲了，我明天因为我要播之前我会看一下嘛，我会看说哎有人问什么问题，昨天有讨论到什么话题，我会看。所以如果你现在就有人想到说我要听什么，我一直要听什么，你一直没有录 ，OK， 把它写在这个地方，把它写在这个地方。我明天呢就会讲你有兴趣的话题。然后呢，请你继续追踪我们的31天直播大挑战，因为我会开始在后面的直播呢去赠送一些这个礼物给每天都有参与直播的人。然后呢，我也会在上面不断地回答你问题，我会开始去揭露很多幕后的花絮，就是我最近做的课程、最近做的 program 我是怎么样去设计的，然后最近我在思考什么事情，还有从现在开始8、9、10、11、12、150天，今年最后的150天我是如何计划，我也想做些什么事情，我都会在31天直播大挑战跟你分享。所以如果你对于个人成长、对于理财、对于创业、对于赚钱、对于直销、对于网络行销、对于人际关系、对于时间管理、对于这一切有兴趣的话呢，你一定要 follow 31天直播大挑战。同时你也一定要 follow 软武读书会，因为每个礼拜二我会挑一本好书跟大家一起分享。这是一个实体的读书会，但是如果你不在台北，你还是可以参与，而且呢你可以直接免费的看到过去12周我们的这个读书会，因为每一次我都有直播。刚刚讲的80/20法则这个书呢，就是我们上个礼拜导读的书，所以请在脸书搜寻 Run 物读书会，申请加入，然后我就会帮你通过。OK， 所以以上就是今天的这个直播啦。小韩问说，每天的直播时间是不固定的吗？对，现在是不固定的。我会试着固定，然后呢，固定的时候你会知道，好吗？好，那么早点休息，11点了，
这个呢，去计划你的明天吧，去计划你的这一周吧，去想一下你最重要的目标吧，去想一下如果你只能完成一件事情是哪一件事情吧。希望这个月会是我们彼此都很不一样的一个月，因为你会学到一些时间管理的技术，你会学到一些创业技术，而我呢会实现承诺，完成我30天的直播挑战，这对我来说是一个稳定的输出生产力的挑战。如果我们可以一起完成的话，彼此的生命就有更进化了一些。那我们明天见喽，拜拜。